北京的朋友们有福了啊！2023 Need 你的 BHG Day 开始了。在 BHG Mall 不仅能吃饭购物，还能在现场看到 BHG Mall 联合 QQ 音乐打造的炫酷音乐派对，这里真太酷了！你们记得啊，可以用会员积分兑换 BHG 护照，在固定点位打卡，集齐5枚印章就可以凭借护照参与抽奖。5月22号到26号全场消费双倍积分，20号、21号、27号、28号全场消费4倍积分。数码3C 门店20号到28号30倍积分，记得啊，积分可是有大用处的。BHG Day 活动积分可以当钱花，看这件衣服还不错吧？很多品牌还有专属积分对礼，咱要是能消费到指定金额，9积分能抽免费菜品，100积分能抽数码3C。咱要是家里有孩子，499积分就可以参与 BHG Mall 贝尔 IP 熊定制彩绘 DIY 会员活动。BHG Day 超级品牌日也别错过。5月20号到28号，东山棉店、屈臣氏、华为、BHG 生活超市带你薅4大红血品牌的羊毛，参与影院打卡活动或者购买 BHG Mall BHG 华联影城专属周边，9块9享受观影体验，还在等什么呢？在这里，一切美好也可以被我们创造。BHG Mall 会员凭借积分兑换画笔，为涂鸦墙上色，共创 BHG Day 主题涂鸦墙，好吃、好玩、好逛，带着家人跟朋友一起来 BHG Mall 2023 Need 你的 BHG Day，不就是美好生活吗？